有了嘛，那有了行。哦，咱算这是这个大的。
一出来手机一个11块钱。下一场欢迎青州古城，晚上7点，7点30分，青州古城酒吧街曼巴南球场西50米，航空建业有打铁话包圆，另外有非遗有非遗。走走必玩嘛。对对对，卖了这边。我抓紧。咱们是1、2、3、春节的那个戏台子，春节分会场的戏台子。
不是也就再走一点儿？对，应该前面。你走是没问题，但是就没什么别的。下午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新洲古城。晚上7点到7点30分，新洲古城酒吧街慢八南青场往西。
千米，韩国接力有8号。谁逼人家死去了，还有谁？上回咱去美国那个生活。他这会儿照片好啊。对呀，50块3个这个大姐。就是在那个在这处可以了。
我是早吃的吧？我们晚上不在那儿吃。又开车了，等着，不等会儿，啊！多囊囊不是，他是说2个旧的套在新的外面。咱是。往那条街踹，那街就能踹。哦，先进了。
而且，如果你真的已经确定了买，现炒现做，快来看一下。你要不水不？那是厉害。好喜欢包。哦，行，我知道。他回来了，回来不回来了，他开始走。在新州地区做出排演的是唯一被评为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做出最早的委员呢就是刚才。有时候出来耍的就能整。炒菜椒卤臭豆腐，好吃的长沙臭豆腐，脆皮果糖，2根。